个东西给你试一下啊。我直接夹这里了，因为方便来切割。夹之后它这个也能直接出光，知道吗？我试一下，这样。看一下。威力还挺大。就是有点扎，它因为它气压还是气压的问题。给你切割。还这点留点。切的时候可以比上那边，就是快点慢点的掌握一下，就可以切割。